7月28号晚，在东京奥运会举重男子73公斤级决赛中，中国选手石智勇夺得金牌，并打破总成绩世界纪录。当晚，在石智勇的家乡广西桂林市临桂区五通镇的文化广场，石智勇的父母与亲友们也聚集在一起观看比赛直播，隔屏为其助威加油。夺冠一刻，现场烟花绽放，激动的欢呼声经久不息。位于桂林市西北郊的五通镇是桂北四大古镇之一，也是著名的举重之乡。肖明祥、唐明生、肖建刚等奥运或世界举重冠军也均来自于该镇。走进五通镇罗江村委冲尾村石智勇父母家里，客厅的一侧墙上多个相框醒目地夹放着石智勇各类参赛训练的照片。28号一大早，石智勇他老家的亲朋好友们就陆陆续续来到他父母家中观看奥运会直播赛程。他的小侄子还特意剪了个奥运元素的发型，和大人们一起隔屏为其加油。石智勇从小就一直很懂事和能干。他的父亲石乔生表示，在去日本比赛前，石智勇还打电话报平安，叫父母不必担忧。说起石智勇儿时在家的情景，母亲唐喜娣眼眶渐显湿润。他小的时候我们种田嘛，那么我们隔到家里那个路那个人工房子里的，他们两兄弟都帮我搬那个砖回来。出生于1993年的石智勇原名叫石磊，8岁进入五通中心小学举重队，师从教练肖双贵，从此开始自己的举重生涯。2004年，浙江宁波体校举重教练李东瑜回乡探亲，看中石智勇，便把他带去宁波体校训练。因名字中石头太多了，教练李东瑜就把他的名字改成石智勇，取智勇双全之意。我们从他这个家庭这个遗传这个方面来，他爸挺有力气的，爷爷也挺有力气。我们也通过这个去实地去观察这个小孩，确实是天生就练这个举重的料。石智勇小时候本身这就和一般的孩子要相对来的突出，很吃的苦。在表姐龙素分析里，石智勇的成功离不开他一点一滴的努力和每天的坚持。在他印象里最深的一件事是石智勇他刚去练习举重，回家吃饭的时候，他发现石智勇的手掌因为举重练习磨破结疤，即使带着伤疤，石智勇依旧坚持每天训练，从未有过因伤请假的念头。在朋友眼中，聚少离多的石智勇是一个十足的暖心男孩。身为奥运冠军的石智勇，在和朋友团聚时，总会为朋友带上各种特色的小礼物。就是这样的柔性暖男，却力拔山兮气盖世。石智勇凭借自己卓然的举重天赋和吃苦耐劳的坚韧毅力，分别在里约和东京的两届奥运会男子73公斤级举重上夺冠，并打破刷新了由自己保持的总成绩世界纪录，实现奥运两连冠，一步一步迈向世界体坛巅峰，创造一个又一个国际性举重比赛的辉煌历史和传奇。